吧，因为我不敢抱太多期望。那我们入口在那里，因为那个在十九，所以说我们尽量。大家抬头一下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它那里是分叉的，然后这里的牌子上面有写一公里共零小时二十六分十秒，配速二十六分十秒。你是说下面那个还是上面那个？对啊，网络上说这个洞叫狗洞啊。狗挖的洞。五号解吗？历经千山万苦的楼梯，数不完的楼梯。巨木。很近啊，爬两分钟就要一百 N， 还蛮近的啦，两分钟就好。就往一百 N 前进。只是楼梯爬不完而已。对啊。对啊，不管你有不胖就，就是限重五人。这里还有谁？还有五十盒，往七号巨木总共有五十 M， 那观众们就自己看看一看，就是那边的。哦。我知道了啦，好汉低头是什么意思？我知道了。好汉低头又还没过。好啊，那到了我们的七号。如果妈没来的话，如果妈有来的话，可能我会离你很远的。我一片啊，对哦，好汉低头望茶几。外面是真空的，它就是八号啦，空心的，应该是被雷击的。我空心饼干呢，我就想到消化饼。你要我装进去？那那个八号跟人在那里，好看低头啊！你在哪里？怎么感觉我们是在下面？它的指数其实就是这一根，那它的母数呢？它的母数就是为了想要让它有生存空间，所以说。其实根本就不用急，我只要过山洞就好。
那4:13:11。这也算是一时段了。